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黄鸟。小黄鸟就是最帅气的那只小鸟。时间过得真的很快啊！从这个5月12号第一次的这个圣约亚当之约，现在已经讲到第4个圣约了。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们有没有得到一些收获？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你们留言给我们愤怒鸟。无论是课程上的疑惑还是有任何批评指教，我们愤怒鸟都会很认真的来看你们这些留言。如果我们有能力，我们会尽可能的答复你。如果有不足的地方，我们会尽力的调整，尽力改善。很感谢大家这样的支持与鼓励，感谢上帝。我们的初衷就是把我们最好的、最棒的献给上帝，把我们所读到的这些知识以及最珍贵的福音分享给各位观众朋友，就是这么简单。真的，传扬耶稣基督的福音就是我们愤怒鸟最兴奋的事情。好，那我们回到这个圣约的小讲座，讲到摩西，我相信大家应该很熟悉。当我还不是基督徒的时候，这个迪士尼的这个埃及王子，我已经看了不知道几10遍了。我相信各位观众朋友应该也都看过这个动画。那一讲到这摩西，一定讲到这个摩西开红海。不管是动画还是摩西的相关电影里面，摩西几乎都是很霸气的站在大海的前面，用力把这个手杖一插，这个大海直接应声分开。那这个是非常气势磅礴、非常壮观的。我必须承认，这个摩西带领以色列人走过红海这件事情，是一个历史上非常具有戏剧性、最具有张力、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那摩西分开红海，还有这个旧约的大先知以利亚，他从他求这个上帝从天上降下大火，这2件是圣经上非常非常有名的这个大神迹。如果未来小黄鸟有机会，还可以继续在这平台分享，我再把这些重要的圣经人物的故事，个别详细的再分享给各位朋友。那圣经的这故事真的是非常的精彩，不止很精彩，这些还是真实发生过的事情，可以说是真人真事的精彩的故事。但是这个圣约的这个历史，也就是圣经历史，重点从来都不是在于人要怎么做，而是上帝的心意到底是什么？上帝如何带领人类走在他定义的应许里面？上帝怎么使用这群软弱的人类？人要如何顺服上帝，然后做到这些事情？上帝的大能大力要怎么彰显？人类应当怎么回应这一位爱他们的上帝？这些是我们一定要时时刻刻谨记在心的。那这样的去看圣经，我们才会真的明白圣经要说的是什么。我们特别来谈谈摩西分开红海的桥段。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桥段的一些经文。这出埃及记这个14章，这边是第10节到12节。这边是讲摩西已经带这个以色列人民离开埃及了，往这个应许之地的路上，这法老王的军队已经赶过来了。我们在这个部分可以看到，摩西带领出埃及的这些人，他们一看到仇敌接近的时候，他们的什么特别刚强壮胆的人，就是一群普通的老百姓，就像你，就像我一样的普通人。这个大难临头的时候，就开始歇斯底里了，开始抱怨，开始讲干话、嘴炮，甚至埋怨上帝为什么要带我出来埃及啦？难道我是没有地方死，要跑出来这个鸟不生蛋的地方死吗？摩西，你这个神经病！我早就告诉你啦，我想继续待在埃及。埃及真的很舒服，虽然我们是埃及人的奴隶，但是这主人其实对我还不错，没有那么糟啦。你看吧，现在舒服的奴隶做不成，跑来这个旷野这边，要等着被人家砍死哦。这个鬼地方还是海边呢，想逃也逃不掉，非常倒霉。那摩西这样的情况，这边
如果摩西的这个角度，我们看一下他是怎么回应这个13到14节，我们会看到摩西是跟他们说：闭嘴！上帝所要实行的救恩，你们只管静默，不要出声。这位是万军之耶和华，统管天上所有天军的耶和华，是要救你们的，一定会为你们带来胜利。你们不要惧怕，你们等着看。这是一位属灵的领袖在危机来临的时候，应当做出对上帝充满信心的这个榜样。那摩西说完这些话，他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是站着不动等上帝显神迹吗？或是他就很放心、很平安的等待这个万军的耶和华，他率领天使天军去杀灭这些埃及的军队吗？不是，他开始迫切祷告。他第一个想做的动作就是祷告，向上帝呼求，请求上帝的拯救。我们看到这个15到17这个上帝怎么回应摩西的祷告？上帝就把他的计划告诉摩西。上帝不是派灭命天使出来杀灭这敌军，他要做一件更伟大、更不可思议的奇迹。这个奇迹就是要把这个大海分开，我要让你们从海的中间走过去。这边我们看到这个举手向海伸杖，这个是和合本的翻译，原文希伯来文，他说把杖举起来，把手向海伸出来。新译本圣经也是这样翻译。那我认为不会冲突了，因为把杖举起来，把杖伸出来，其实手也是向海伸出来，这个其实是可以一起去理解的。上帝叫摩西把杖举起来，这个是对埃及的审判，也是对上帝子民的拯救。其实，在电影里面，这个我看过所有这个有关摩西的电影里面，我真的从来没有看过这个摩西是举起杖指向大海，或者是向大海伸手的样子，几乎都是把手杖这样插在地上，然后嘣，水就爆炸，然后水就分开了这样子。当然这些电影的导演们为了表现出主角的姿态啊，还有美术感，所以往往可能跟现实不太一样。那圣经的主轴一直都是上帝与他亲自拣选的人民。我们其实不可以用英雄主义的方式太崇拜一些圣经上的一些神仆，因为神仆们只是上帝使用的对象。我们要认识这些圣经伟人后面上帝那奇妙的旨意是什么。我们再看这个19、20，这个上帝不只是开这个红海而已，上帝亲自指派天使在以色列的人群后面压阵，是保护以色列人的。上帝还会让那些抵抗神的这个敌军是自以为是，全部这样追过来。为什么？因为上帝定义要在那些敌军的这个兵马、这个车马、士兵上面要取得上帝他自己的荣耀。如果大家有圣经，可以去翻一下圣经，在接下来的24、25节，这个上帝他还是实际的出手扰乱这些埃及的追兵，让这个以色列人全部通过红海。所以不是单单的把这个海水去分开，然后大家快跑这样子这么简单。上帝从头到尾是一直使用自己的大能去完成这项拯救的行动。我们看到这个26，这个时候到了，是上帝告诉摩西：好，你现在向大海伸出你的手杖，让这个大海就直接吞没埃及法老的大军。那上帝这个很大的这个奇迹就这样子很完美的落幕。我们从这故事里面，我们了解上帝在每一个步骤都是主导的一方。那以色列人他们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闭嘴，明白上帝要我们做什么，然后从头到尾用信心顺服上帝。耶和华我们的神就会在适当的这个时机，也许会是最危险的这个处境之下，那信徒会亲眼见证上帝的荣耀
使我们信心更加的这个坚固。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记得亚伯拉罕之约的内容啊？我希望我小黄鸟希望从这个亚伯拉罕去连接到这个摩西，所以我们接下来会快速浏览一下经文。好，大家准备好了吗？好，我们开始喽。这个亚伯拉罕100岁的时候得到以撒这个孩子，那以撒后来生了雅各。那在创世纪这个46章第3节，好，这边大家可以看啊，大家边看边听我说。这雅各年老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是有出现大饥荒，那雅各就把整个家族都带到了这个埃及来避难。那圣经有很著名的这个约瑟的故事，就在这边。那今天是讲摩西之约，所以我就比较不会提到这边啦。那有兴趣大家可以去找约瑟的这个故事可以看。那约瑟是当时埃及的宰相，他也是雅各其中一个儿子。那以色列人民就这样子在埃及地就成长，去茁壮。那我们接下来看这边的经文，雅各之后就产生了以色列的12个支派，他们渐渐的人数越来越多，埃及人的这个压力就越来越大。所以最后埃及人就开始逼迫以色列民族。好，我们接下来，那以色列人他们被埃及已经开始用这个逼迫，开始发出痛苦的这个声音了。那这个声音传到了上帝那里，那这个上帝他其实没有忘记当初与亚伯拉罕立下的这个圣约，所以这个时候一到。我们看到这边的经文，上帝在沙漠中，在这旷野，用燃烧却没有焚毁的这个荆棘，去吸引摩西。那荆棘不是荆棘联盟的荆棘是那个当初那个大家还记得我讲亚当之约的时候，那个地开始就是会出现长出来荆棘，就那个荆棘。那上帝要呼召摩西，将以色列人带领出埃及。那之后，上帝就透过摩西发动了10灾，就是10个灾难。这个灾难是渐进式的，是一个比一个还严重。他要让这个埃及的法老知道，你一定要放走这以色列人民，这是我的人民，我要让他们离开埃及地。那这实在我简单讲一下，就尼罗河的水它变成血水，然后再来就出现大量的青蛙。那埃及人全身布满虱子，这个虱子不是 lion， 不是狮子，是一种寄生虫，虱子。那还有大量的苍蝇、蝇灾，还有这个严重的瘟疫。这个瘟疫是让这个牲畜死掉的瘟疫，不是人，还没。那再来就是全埃及地疯狂的下这个冰雹，之后是严重的蝗虫的灾害。再来就是3天3夜的一个大黑暗，完全没有任何光，看不到东西。这3天，最后就是一切投生的死亡，不只有人，连牲畜投生的也会死掉。那上帝在这边就设下这个逾越节，大家应该会知道逾越节，就是逾越节我这边稍微讲一下，就是有行割礼的。我之前在亚伯拉罕讲的割礼有行割礼的，在亚伯拉罕之约里面的人才可以一起守这个逾越节。那外邦人如果愿意受割礼，他们也可以一起吃逾越节的羔羊的这个肉。那逾越节的羔羊代替这些守逾越节的人死了，他们就能逃过灭命天使的这个击杀，所以他们幸存下来。那逾越节的羔羊其实就是预表了耶稣基督，拥有基督的人，他们就有救恩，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那最后摩西带领了这个以色列人出了埃及，过了红海，那上帝的大能的展现达到一个最大的高潮了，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这摩西开红海故事。在这边我要提到一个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个比喻。大家可以听听看，就是当你在水里快要溺毙的时候，有一个人发现了你的状况，但是只会在旁边很耐心的跟你说：“你这样的动作不行啊，你的手应该往外展开，
你呼吸要调整，不要太急，你这么急没有用的，你的脚要踩水啊，要踩水，像蛙式的这个脚一样。我相信，各位观众朋友应该会很想扁这个人吧？至少我小黄鸟是这样子的。哦，我快死了，谁可以救我？我已经要死了，我要的是现在有一个人马上救我脱离这个险境，然后之后教我怎么游泳，教我怎么避免做出错误的这个姿势，最好是让我有救生衣可以保护我，这样子我就不会再溺毙的这个情况。那上帝就是这样做，他知道我们这些人已经即将溺毙在这个罪恶的这个世界，我们根本没有能力去拯救自己，我们丧失了可以靠自己得救的机会。如果没有人伸出救命的手，把我们从这个水里面拉起来，这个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我们只能等待死亡，是必然的降临在我们身上。上帝不像其他宗教，是靠着修身养性啊、自我修炼啊，妄想靠着这个完美的戒条来达到这个永生快乐的天堂净土，不是？上帝是先用自己的恩典将人救出来，然后告诉子民你们应当怎么做才是合乎神的规定，做了什么就是犯罪，不可以做什么事情，否则会得罪上帝。但是因为人的罪性还在，做不到神的要求怎么办？最后上帝赐下基督，就像帮我们穿上了这个救生衣，然后带上了救难部队的这个船一样。有了基督，我们就再也不会沉入海底，再也不会有任何惧怕，就是这样。那摩西的律法就像是救你出来，但是教练教你怎么在大海里面游泳不会溺毙，但是最终还是要等待这个救难部队，这个耶稣基督的来临，要这个耶稣基督是最重要的那个可以拯救我们的这个关键。好，我们接下来就来看这个摩西之约什么情况。我们可以从出埃及记第19章第1节开始，大家可以看着经文。我们一定要先了解到一个事情，我先简单介绍一下，有所谓的古代近东地区，就是今天中东一带，就是美索不达米亚地区、古埃及和古伊朗。这个地区它很特别他们在当时古代近东地区各个国家对于立约的方式已经发展出一种很典型的模式，就是宗主国对于附庸国签订契约的方式。如果要正确了解摩西的时代，那我相信一定要去了解他们那时代的一些特别的模式，才有办法去了解他们当时到底在干嘛。那宗主国对于附庸国签订契约会有这个4大点。第一点，一定先宣告主权；第二点，强调宗主国他以前是做了哪些恩典、施恩的这个行动；第三，建立了一份很详细的规则和限制，然后要求这个附庸国他忠心；最后一点就是说明，如果你违约了，你会有什么样的咒诅；那你守约了会有什么样的福分。这些就是当时国际条约建立的模式。跟摩西之约设立非常的相似，上帝在摩西时代的这个治理，就是基于这样的立约的方式来跟人定下这个圣约。虽然我们会说摩西之约是律法之约，摩西律法大家应该很有名，大家应该知道，但是不要忘记，摩西之约的根本其实还是属于上帝的恩典，是恩典之约里面的其中一个。所以各位观众朋友，PowerPoint 上面的这个经文就是上帝设立摩西之约的话，以色列人一看就知道这是上帝要与我们立约的意思。那这一段话很清楚的说明，上帝要让以色列人民成为一个国家，而且是一个神权国家。上帝要以色列人成为他的子民，那以色列人听从神话，遵守神的约定，神的应许才会实现在他们身上。如果以色列人不顺服神，神就没有义务要赐福给他。但是我先透露一个小秘密，这个神的应许并不是说救恩，就是你听从神的话，遵守神的约定，你就会得到救恩。这个不是那我在最后面我要跟大家再
强调一遍。好，我们看到这个出埃及记第20章第3到第8节。好，这边就是在西乃山下，这个仪式是从摩西朗读圣约里的命令典章开始的。如果我们要发誓，我们一定要知道自己是向谁发誓嘛。所以以色列人就回答耶和华所吩咐的，我们必遵行。然后摩西筑了一座坛，这个坛就是代表上帝，然后立了12根柱子，这12根刚好是代表雅各所生的这个12个支派。那祭物的血被收集在盆子里，这个血是象征发誓后带来的这个生死的这个后果。我们要注意看一下这个摩西做了什么动作。我们看他把一半的血是洒在祭坛上，代表上帝要对这个圣约要负责任。那另外一半是洒在百姓身上。那洒血这个动作，就像摩西之约中从这个动物切开这样的尸体中间走过去。但是这个摩西之约是上帝与以色列人一起从动物的尸块中间这样走过去。如果上帝没有遵守自己的话，那这个圣约就会被破坏。但是当然不可能，上帝是绝对不可能违约的，神是信实的。那以色列人没有遵守誓言，不顺服神，那么失败的后果就会死亡。好，我们看到这个申命记11章26到28，这边看一下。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以色列的人民是蒙福或者承受灾祸，就看他们是否遵行律法。以色列人可以因着这个顺服律法，赢得各样的好处，上帝就赐福给他们，这个好像身处在这个乐园一样，不会有疾病，那妇女都能够生育，不会有生不出来的情况，那个土地充满了很多粮食而且这个天会按时的下雨，让他们非常的富足。但是当以色列失败的时候，他们就会被上帝抛弃，就是被仇敌打败啦，被掳走啦，卖身为奴。那这个在历史上也真的发生，因为以色列人他们没有办法真的实际靠自己去遵守这个上帝给的律法。我们在看到这个下一章的 PowerPoint， 我会看到十诫，噔噔，这个非常有名的十诫。这个在大家如果想要参考一下这个圣经的经文，在这个出埃及记、在申命记都有，那大家可以把这个章节可以记起来。我简单的带过一遍。第一就是不可为自己造偶像，你也不可以拜偶像，你不要妄称耶和华的名字，要守安息日，要孝敬父母。这个大家一定要记得，基督徒他是一定要孝敬父母的，不是说信基督然后什么都给基督爸妈不要顾，没有这种事。这个真正好的基督徒，他们对父母是非常的尊敬，而且很孝敬他们。不可杀人，不可犯奸淫，不可偷盗，不可作假见证，不可贪图人家的妻子，还有一切他的财产。那摩西做完立约的这个仪式之后，他就上西乃山去领受上帝亲自用指头，是上帝亲自写下的这个法版。那上帝也详细的交代怎么制作约柜，设立了很严格的献祭的系统。他挑选了亚伦和他子孙为这个祭司的职分，这会幕产生1年1次重要的赎罪祭等等。那这10条诫命就是律法的基础，上帝说了很多话，都是从这10条诫命延伸出来的。上帝也吩咐摩西把这些话都记录下来，让以色列人好好的听从神的话，要谨守遵行神的话，坚定的守住神的话，因为神是按着他所说的话与他们立约。好，我们看一下雅各书。你看到这一条这是很严格律法。上帝要求的是守住每一条律法，而且不是今天守住，明天就可以不用守，你要经常守。而且也不是只守住石板上所写的那10条而已，它是之前讲那些律例典章，那些都要很仔细的
千万不要就是遗漏的那种情况。只要犯了其中一条，你就是犯规，很严格，很严格。各位观众要注意啊，摩西之约不是行为之约，跟亚当之约是不一样的。我要这边做个小小比较，行为之约是上帝与当时的人，他是无罪的人建立的。那律法之约是上帝跟这个已经身处在这个罪中有罪的人来立的。那以色列人他确实是靠着行为，但是的确是靠着行为，是不是遵守这个律法来决定。但是以色列不像亚当一样，完全可以靠自己的行为得到救恩，因为人类已经堕落了，我们没有能力完美的遵行全部的诫命，所以历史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可以彻底达成上帝这样最严格的要求。摩西的律法彰显出是上帝自己的本性本质，我们是无法靠自己能达到这样的程度。所以摩西之约从来没有去暗示我们可以借着完全顺服上帝的律法来获得救恩。我们要记得，这个摩西之约的律法里面还有一个很不可缺少的一个东西，就是这个献祭的系统，表示当时的以色列人很清楚一件事情，这个我们还是会犯罪的。我们每年要这个举行赎罪祭，由大祭司代表人进入这个会幕中，求上帝赦免我们所犯的罪。那也因为这个律法非常严格，所以它很强而有力的指向耶稣基督的这个救恩。只有等待那位弥赛亚，那位人类的救世主来临，只有他有能力完美的遵行全部的诫命。所以摩西律法是必要的，它是不可或缺的。基督一定要身在摩西律法下，基督才能够完成在救赎之约里面的任务。我一开始讲的救赎之约，这个救主一定要完全无罪，没有瑕疵的完成律法，而且像大祭司一样献祭，偿还我们所犯的所有罪，为我们带来上帝在这个圣约里面应许的所有好处。那基督就可以为自己、为圣父赢得属于上帝的这个百姓，还有这个永恒的荣耀。所以我们之所以在最后有资格可以来到上帝的面前，从头到尾都是奠基于上帝自己所起的这些誓言。那基督根据遵行律法所获得的产业，因为我们透过信心与基督联合了，我们拥有了耶稣基督了，所以他的产业现在也变成了我们的产业，就是这个样子。好，所以这个是最后一句话，就是摩西之约和亚伯拉罕之约，人里面的人都是靠着恩典，透过信靠基督的工作得救的。就是这样子。好，那摩西之约内容就到这边就结束了。那今天我们圣约也就先告一个段落了。最后，当然希望各位观众朋友们能够点击追踪、按赞我们的粉丝专页。明天同一时间由小黑鸟为我们这个分享的这个马太福音。好 ，OK， 那大家如果有兴趣、有时间，大家可以一定要拨个时间来听听小黑鸟的分享。OK， 好，那先这样子啦，大家晚安，大家拜拜。